说到虚假信息，美方代表确实很有经验，因为美国的确是玩弄虚假信息的高手。他们惯于利用舆论机器和话语霸权，扭曲真相，掩盖恶行，逃避罪责。以伊拉克战争为例，美国以一瓶洗衣粉的虚假信息。 挑起长达8年的伊拉克战争，导致20多万平民死亡。美国通过垄断媒体信源，向世界宣传美军的行动是干净、负责的。2009年，时任美联社总编辑科里就曾批评美国政府。 将五角大楼拓展为全球性宣传机器，而军方高层则威胁科里，说他和美联社继续坚持新闻原则，将会被消灭。美军为了掩盖战争罪行，发明出一套美式话术，他们把平民伤亡说成。 附带损伤，把谋杀说成重点行动，把刑讯说成加强手段审问，把杀戮平民说成消耗敌人。此外，美国实施定向压制，操纵战争叙事。以科索沃战争为例。 为阻止南联盟新闻媒体向世界澄清事实真相，美北约野蛮轰炸南联盟广电大楼，造成数十名新闻工作者和平民伤亡。今年3月，塞尔维亚民众在欧罗巴联赛上拉起巨型横幅，细数美北约。 发动战争的受害国，对如此壮观的场面，美国媒体却鲜有报道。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。无论美方如何巧言令色、涂脂抹粉，如何将自己包装成正义化身和超级英雄。 美国都掩饰不了他们践踏正义的双标和虚伪的霸权嘴脸。相信越来越多的人将看清美国的真面目。